大家先去那个，因为今天的我有用到一些小猫圈 baby 的部分，然后大家可以先去听众网上面或者是那个 Python 的网页上面去看一下我们的里面的 live 的那个，可以点那个 live，因为今天网络有点小慢，所以点那个 live 的 link 会跟着我现在的文件启动。好，那我们就直接开始。那我点那个link 以后，可以看到我这下面有一个那个小的 link，这边有今天讲的断片的 Python link 跟 slice 这样，Julian Notebook 跟 slice。先问一下在场大家对程式交互有经验的举手一下好。哦，有，那有用 machine learning 来做交互经验的，或者是 train model 就好，不用真的交互。有真的把 model 拿来部署经验的，可以这样哦。有啊，好，OK，但是大部分还是没有今天这场会着重在 model 的部署的部分。那 train model 的话，后面那一场会讲，所以大家可以先对部署 model 有一个概念。那后面在对设计 model 的时候，就会知道一下，如果这样设计 model 在实际部署。可能有慢的负载之类的。今天那个短片才有点慢。大家知道我，或者是可能看过这个 logo，是一个 Y 加 V。那大部分都是因为在 GitHub 上面有一个星星稍微多一点的 side project 叫 Chat Engine，是拿来做 reinforcement learning 训练交互用的环境的专案的一个 side project。是我刚开始在学 Python 跟 Deep Learning 没有很久的时候写的。那我目前在永丰金证券开发 API 跟 API Gateway，整个 infrastructure 算都是我建的。那我们目前也有全台应该是最大的个体户在使用我们的服务，所以对于部署交易模型这一块呢，应该能够给出大家更多实际上会遇到的问题跟它的解决方式，这样的话，有一点慢，没关系。在我们进入正题，训练好模型，真正部署到上线交易的时候，会经历哪些问题呢？这就讲到我3、4年前那时候写了 Turing 卷以后，训练在 Linux 上面训练好模型，想要串接 real-time 的资料，因为云跑什么问题嘛，所以想要串 real-time 的资料进来，结果直接无解，只有 Windows 不懂。那 Windows 我当时又经历了一段把模型搬到 Windows 上面环境移植的问题，非常麻烦。然后真的移植过去了以后，发现 Windows 上面只有各种 C Sharp 的 API 可以进行，这边大都是写 Python 的，所以可以理解，我觉得超级麻烦，所以当时我就直接果断放弃。在这边，我们会处理多商品，尤其是股票的时候会有多商品的问题。多商品其实已经有点小麻烦，非常就有点小棘手。再加上从今年3月23日之后开始，证交所改成逐笔撮合的机制，所以资料量暴增，就真的超级难搞。我们直接来 deploy 一个实际的 model，看看前面提出来的那些问题要怎么解决跟优化。model 的部分我今天讲的不会太复杂，我稍微简化过。但已经足够表现模型部署的时候会遇到的一些问题。不过因为我这场着重在 model deploy，所以大家可能 model 需要先具备一些基础的 deep learning 相关的概念。各个 layer 之间的东西我都只点到为止。整个 model 大架构的部分大家可以看这张图。有两个 input，一边是 convolution，另一边就是 community。的一般的是拿来做 domain knowledge 的 feature 框架用的，再来两边合并起来 compare 去做预测。那这个模型学习的 label 呢，先简化一下，简化到当下 tick 到收盘价格变化的 ratio，它的概念就相当于是做不停损停利的拉长的概念。在 convolution 这边，大家如果这几年有在关注深度学习的，应该都知道。它最主要就被拿来当做 computer vision 的 feature extractor 用。
那算法方法呢，这边我的用法其实也是类似，他就帮我做会不会最近几个 tick 进来，然后他可能可以帮我从里面抽取出一些可能有用，还可能让他自己去学。模型另外一边的部分就是一般简单的 query connector 放的是我们一些先用 domain logic 去提取好的一些特征。这边是为了简化 model 的复杂度跟降低学习的难度。demo 的，因为 demo 的模型是简化过的，所以我这边只有做三个 domain 的 feature。但实际上 domain 的 feature 超级多的，所以我这边算是只取几个有代表性的做。第一个是 ask 价格成交跟 bid 价格成交量的 difference ratio。第二个就是我们目前开盘到现在波动的percentage。最后一个就是今天我们剩下多少交易时，交易时间让我们知道。我们把刚刚前面两个 feature 的 input 合并起来，然后就丢进一般的 query connector 的 N 去做 regression。bit 到的就是最后收盘价的波动。我们取前一天交易量前一百大的个股标的来做参考。model 的架构讲完了，我们就遇到第一个部署的问题。前面讲，我们即时资料去哪里去拿？尤其在 Linux 上面，这就讲回我当时去永丰的原因了。因为前面我说发现券商的 API 都超级难用嘛，就超级不友善，所以当时不断放弃。不过我的放弃呢，就是决定自己进去跟上写大。写出来的就是雪花。不要问我说这个名字怎么念，或者是我念起来很奇怪，因为我自己都念怪怪，大部分都会念。反正你们可以简称 SJ， 后面也会简称 SJ。安装起来就超级简单了，就在座各位看上很常安装 package 的方式，一个人操。应该是他们最好装的即时报价应该。就是你不用先装什么抗原件，或者装其他的就知道。而且跨平台 Windows 基本上可以用 Mac 以下的那边可以去 Jerry 看看 Jerry 看。虽然说很简单，大家可能会担心 Curl Python 效率不好，对，这个大家不用担心。虽然接口的界面是 Python， 不过以下 Event 核心沟通的部分都是用 C++ 写的。那再来 Python 到 Python 阶段用 Python 十一。前面几天讲者有讲到的，所以效能都是优化过的。还没懂？好，懂。用起来就这么简单，非常非常简单。我们可以用 decorator 去注册，等下收到报价时要怎么处理的 handle。刚讲第一个问题就解决。那大家用起来可能会有错觉，到底是台湾专业 API 会长这么干净吗？这么简单吗？好，那。当然，如果大家对其他交易就是其他的交易 API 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尝试，就可以跟我四年前的坎坷路途。算是对用 Python 想做交易的人，至少串接实单和 real-time data 这部分 ，SJ 已经帮大家铺好途径了。所以大家这边在座应该都很看好，麻烦大家就加点点颗心啊，谢谢。接下来我们用 Pure 的 Python， 因为刚刚已经有 Pure 的 Python APG 嘛，那我们用 Pure 的 Python 来串变模型，先不靠任何第三方的 service 来做一遍。这边我一步一步讲的时候，明白？但是它上面会有一个就是图可以点到 link， 就大家保守点上去可以。那 link 就是 code 的部分，大家可以直接点过去看。那我就直接开。首先，我们做这个封装的时候 ，model 初始化的时候，我们会先用几个 dictionary 去放。等一下，我们刚前面讲到 rake 那些 rake 的值是放 domain dictionary 上就要需要用到。再来，需要先可以配好两个 input 的 rake， 这样等下重复使用，在机体效率会比较好一点。接着我们剩下的是，就是每个 tick 进来的时候都会用到的，就是 uncore handle 的部分。这个 uncore handle 会分装，等一下所有进来的 tick 都会
需要的事情。切成几个部分，第一个 ticket 开始进来的时候，会先进 preprocessing 或者 connecting 的那一段，就是做表面图形的那一段。再来会做 convolution 需要用到的资料或者图纸。做完了以后，就放进那个 input array 里面，会进模型去做 prediction。prediction 的结果会转成交易的动作。那这每个图，大家等下详细一点的话，可以去点连接看底下到底怎么实做的，因为这个有看过的话，会比较有感觉。上面我们用纯开场的做法的架构存在什么样的问题？大家可以思考一下。如果 model prediction 速度不够快的时候，因为这个架构基本上它的额度非常高，没办法分散，所以如果进来全部卡在 port handle 里面，快试的时候，就是现在处理错了，快试的时候非常容易处理不来。那我今天这个 demo model 处理一个 tip 需要23 minutes， 所以基本上如果不分散，一个动作卡的时候，全部的动作会 queue 在那边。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假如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第一个进来的正常问题，因为第二个的中间某一段挂了，是其他的交易商品，你原本要做的商品可能都因此没有办法运作，所以它稳定性是会有问题。好，刚刚提到的那些问题要怎么解决呢？以前我们可能会用一个比较复杂的架构，前面收报价的时候先变成 ready response form， 先 Q 到 memory 里面，然后及时的处理用 PySpark streaming 去做，接着后面可能要再直接接着 PySpark， 那要在做 data persistent 的时候就需要再接个 Hadoop 或者是 Packet 之类的。我们这一次直接用一个安装起来，前面的整合的 service 简单很多，然后又整合好前面提到的各种 service 需要用到的功能，还对时间序列做相当多优化，又效能非常好的一站式 service 都能提。语法上类似 Python， 然后支援 SQL， 在计算速度上面，大家可以点这一个投影片的连结，是可以点下去的，可以去看它的 benchmark， 就是效率超好，这我就不多提了。大家用起来对不对？首先我们先看一下整个 DomDB 进来以后部署模型的架构。在这一次我们会用到 DomDB 里面两个功能，一个是 String Table 跟 T Table。每一个节点，就让大家补上每个节点是用什么功能，大家就看下面的 icon 图示。String Table 的功能基本上它就是整个 Stream Data Flow Pipeline 里面的一个节点，那可以推 Streaming 的 Data 进去，它也可以被订阅，它可以被其他章的 Stream Table 订阅，也可以被 Python 的方案去做订阅，所以只要在每次资料更新的时候，它就会收到，就有点像我们用刚刚 SH 订阅报价以后的那样的做法。T Table 比较简单，基本上就是你把它想成像 Redis 一样 Key Value 去用。不过它的 key 对应到是多个词，所以是有点不干。像刚刚前面我们用 Python 要存好几个 dictionary 去记录不同的词，在这里我们只需要开一张 greater 的 key label 去 catch 那些词。我们接着放大，一步一步来看。首先右边 string table tick 的那个部分呢，就是我们放 tick 的 string table。那 DomDB 这边是需要开 schema， 大家点连接，点图上面有连接可以进去看。这边 schema 开好之后，我们就可以 share 出来，顺便它帮你做好那些 persistence 的工作。一样 ，Python 的图这边左边可以点连接过去看。Python 原本收到 port 的事情非常复杂，现在就简化到只剩下把 tick data 持续的推进 data string table 里面就好。再来后面那些做 feature 的各种事情，我们都在 DomDB 里面的 streaming 的 flow 里面去处理掉。跟刚刚 Python 串接那一块一样，后面 feature 是需要去 cache。其实像 S 的 button、B 的 button 这些，每次 cumulative 做是没有问题的。
但是如果你有做 cache 的话，它可以减少一些重复的计算，让速度会比较快一点。那这种情境在 Docker 里面就可以用 ptable 来做。Jacobs 这张记录的是左边这张亮点，你们可以听听看，是 Fully Connected 那边的 domain feature 需要用到的 cache。另一张就是 Conclusion 保留那个 tick 用的 cache。我们需要先初始一下最右边这张等一下 model 需要用的 feature 的 string table， 然后我们来定一下从原本的 raw data ticks 流到 feature 需要做的事情。大方块的 link 可以点过去看语法。那个我用斜线斜线 DOS 标注起来的就是 domain 自己的语法。定义 tick 要怎么去更新，再来上面是。tick 怎么去更新这个 records 这张 table， 跟 tick 怎么去更新 conclusion 这张 table， 语法上基本上熟 Python 或 pandas 的人要转换很容易，就很像，这边就不多解释。tick 流到 feature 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把上两个动作合并起来，然后计算完 feature 的两张 cache 就能起来，就可以合并 feature 的 string table 里面。这段流程就会全部都在 domain DB 里面处理掉。等一下 ，Domain DB 就可以直接订阅表，跟他说他要做的事情是 Tips to Feature。那整个 String 的 Flow Domain DB 会帮你管好，就直接使用起来就可以了。有了 Feature 这张 Table 是预处理好以后，我们就可以分散多个 Python Worker 去订阅这张 Feature 的 Table。那它的事情就变得很简单，因为 Feature 已经是处理好的。资料订阅进来就直接汇进 model 里面就可以了。有及时的预测结果。这边我们 model 因为已经有处理好的资料可以推了，所以我们就把 model 预测的结果全部再推进后面一张 prediction 的 string table， 就可以把所有的prediction 的记录给保留起来，然后同时它可以作为下一个节点可以被订阅的 string table。所以这边有及时的预测结果以后，我们就可以对于预测结果转化成真正的交易动作。这边我们可以垫很多东西，像是 rule based 的策略，或者是部位管理，就是模型到真正的动作之前可以做的各种事情都可以垫在这里。同时这张 string table 是记录脆的，就可以当作你的交易记录。假设后面那个节点拔掉，它就是一个模拟交易概念。最后我们用 Python 的 command 去把 trade 的那张 string table 订阅回来，对应到直接下对应单。因为 trade 的 table 我们刚刚这边是做开好 schema 处理过的，所以下单的部分跟前面 Python 比起来，要做一些转换也不需要，就是它就已经处理好。所以我们把这边订阅到的值带进 order 的方卷里面就可以了。用 Python 配上 Dolphin 的整个基本架构就是这样，前面刚刚 Pure Python 架构全部绑在一起，好多高问题就解决了。然后原本 Python 可能会效率不好的地方，我们也把它拆开，能在 Dolphin DB 里面比较高效的做运算的东西也放进去。同时每个 string 的 node 都会有做记录，所以对于每个节点出了什么问题都可以透过流程的记录快速去 query 找到一些问题。就像如果刚前面的 Python 架构，其实你出了问题你可能很难找，因为对他来讲都是一个暂时的 cache， 并没有任何东西做记录下来。但只有这样吗？其实它还有更好用的东西，它有内建这几个语法Contents 版跟 Virtual Join， 可以高效的帮你处理时间序列和多商品原本很麻烦的问题。这边我的标题是给 Backends 回测，但其实我在做训练的时候做 Feature Engineering 的那一段呢，很多地方多商品的处理我也是靠 DomainDB 的这几个功能。那我们来讲一下 Contents 版，它可以做到的事情是类似原本在 Pandas 里面针对单商品你要做一些有前后相应的预算，
比如说什么 connected return 之类的，因为它会需要知道前面的这些运算，或者是 moving window 之类的 ，moving attribute 之类的。那多商品在做的时候，你肯定不太会写，因为你要同一个商品才会有 connected 相加或是 moving attribute 之类的结果，但每个商品之间要分开。那比较简单的做法就是像现在这样，把一个一个商品 query 出来，然后再做完以后再合并在一起，可以。不过就在 Pandas， 因为 query 都是 copy 嘛，所以速度会蛮慢的。那可能你会想说，啊，那丢了 multi processing 之类的，反正总之这样就会更慢。这边你可以用 context 吧，就可以做到跟你原本在写单商品的时候的语法一模一样，然后它可以帮你达到一模一样的效果，可是速度超级快。这张图片连接点进去，可以看到我刚前面那个架构的streaming 的流程，然后可以直接转换成多商品return的一个翻译的回测，就非常简单。Objective 是针对时间序列很长需要用到的一个功能。举个简单的例子，就是我们会有 task bid 的这张 table， 就是报价的 table， 跟实际成交的这个 tick 的 table。但其实 tick 的 table 跟 bid ask 的时间是不会对在一起的。那一般的 join 就是要完全一致，你才 join 起来。而 join 它的功能就是你可以把它前面发生最近一笔的 bid ask 的报价给对起来，这样你就可以做到两张 table 快速的 join 这样。那原本这个语法应该在 Python 里面做也是非常麻烦，可能想到就是先用 for 然后进去找，不过这就是很耗成本的一件事情。方便的 link 里面就连到我刚刚前面讲到的部分，所以原本要在 Python 里面可能要做很多行速度还很慢的事情，在这里可以高效率的去。我们来快速总结一下刚前面讲到的东西。一开始我们提了部署交易模型会遇到的几个问题嘛，然后接着我们看一下今天实际 deploy 的模型的架构。我们用 SJ 解决第一个问题 ，real-time data 跟下单。再来，我们用纯 Python 的方式做了一个初步的 model 串接，但是这个解法存在几个问题，而且架构本身是有缺点的，所以我们最后用 Dolphin 的架构去解决了效能、然后核心的问题，还有稳定性的问题。这边。今天大概我们讲，然后就到这里。然后因为我这整份都是有扣的，所以那个大家可以点第一页的那个 Jupyter Notebook 的连接，把那个 report clone 下来，大家可以跑一遍我今天的扣的部分。但是大家记得把 order engine 那边拔掉，不然就会真的下去。那这边环境那个 report clone 下来以后，搭配 compose upper 就可以帮你把 DB 装下来。那大家就可以试着在里面的程序整个跑一下。好，那我今天讲到这边，大家可以来问。除了这个 DB 以外，你还有试过其他的 DB 吗？谢谢。准确来说，它其实不是一个 DB， 它有点像 PySpark 这样，只是 PySpark 它的功能就是 PySpark 的 streaming 的功能嘛，有 PySpark 本身做跟它 streaming 转的功能。那它其实跟 PySpark 有点像，但是它针对 Kubernetes 的优化，所以它 DB 只是它储存的一个功能之一而已。它最主要的功能就是处理这种 streaming， 然后及时的资料，然后进来的运算，那它在里面运算是很高效的，跟它的连接。
大家都没有问题，机会难得哦，是一个比较，比较有文艺气息的一个地方啊。啊，不过等一下我们也会有，应该有茶点时间，待会三场结束之后，还是可以就是 offline 的问一下讲者。好，那我们第一场的时间就到2:20左右。啊，因为刚才有一点小耽误了，啊，大家有问题吧？好，那没有，我们可能就先谢谢 YB 的。